在上一章的故事中，希尔一行人为了躲避量子之海怪物的追击，进入了一扇传送门，不料来到了两个不同的空间。在岩雪圣城中，希尔和苏莎娜遇见了石与绮罗，而在沙铁国度，另一位希尔遇到了奇异的居民。之后的故事将如何展开？这一黑一白的两个世界中究竟还有多少秘密呢？请舰长前往全新主线37章体验吧。各位舰长好，我是希尔的配音演员唐雅晶，很高兴受邀来为大家介绍本次新主线的玩法内容。这次的主线界面一改以往 2D 风格，使用了 3D 地图，还原出了这个世界泡的地理构造。不过目前一些区域还被迷雾笼罩着，将随剧情发展逐渐解锁。本次活动分为主线、支线、日常关卡和挑战关卡，舰长可以根据地图上不同的点位标记快速找到这些关卡所在的位置。除了体验精彩的剧情内容，舰长参与这些关卡还将获得铭刻之语，它是一种诞生自黑白两个世界却已经被渐渐遗忘的古老力量。作为本次主线大篇章中重要的战斗系统，铭刻之语将随着后续版本持续更新。唤醒铭刻之语的力量后，舰长可携带至多两种进入战斗，并获得特殊的增益效果。铭刻之语大体可以分为烛光与静影两类，烛光类主要用于对敌人造成伤害，而静影类则可为敌人施加负面效果。当同时装备烛光与静影两种铭刻之语时，可触发套装技能，带来更强大的力量。在 6.6 版本中，舰长将可以解锁光、冰、雷、暗四种特性的铭刻之语。当释放主动技能时，场景中的石碑、石壁将与铭刻之语产生共鸣，显现出特殊的印记与场地效果。每一种铭刻之语都有自己独特的场景表现与战斗增益。举例来说，若舰长装备了暗特性的铭刻之语，释放主动技能后，场地将被危险的暗红色烟雾笼罩，此时敌人将陷入眩晕并被施加剥蚀状态，剥蚀期间敌人受到的伤害将被记录，剥蚀条随之增长。当剥蚀状态结束或剥蚀条攒满后，根据被记录的伤害总量，敌人将额外受到一次直接伤害。在升级界面，舰长可以消耗养成材料或多余的铭刻之语来提升所需要的铭刻之语的等级，强化它们的基础属性，并解锁新的铭文槽位。铭文分为不同品级，更高难度的日常关卡会掉落携带更高品级铭文的铭刻之语哦。除此之外，舰长也可以试试神奇的铭文熔铸功能，将更强大更稀有的铭文转移到想要保留的铭刻之语上。不过被熔铸的铭刻之语会消失，还请舰长多加注意呀。那么如何才能获得铭刻之语呢？舰长完成部分主线、支线任务，可以获得不同特性的铭刻之语，并逐渐提高他们的等级上限。参与日常关卡将获得更多铭刻之语与养成材料。做好充足准备后，就去迎接挑战关卡的试炼吧。根据关卡效果搭配合适的铭刻之语，或许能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哦。推进主线、支线剧情，完成挑战关卡均可获得积分奖励。之后舰长就可以前往奖励界面领取积分对应的四星活动圣痕、水晶、养成材料等奖励，部分奖励为限时奖励，请舰长注意活动时间。那本次主线玩法介绍就到这里啦，让我们在主线篇章中再见吧，拜拜。